Hello， 大家好。今天的视频想请大家来欣赏蓝舍里正在盛开的水培蝴蝶兰，顺便回答花友对水培蝴蝶兰提出的一些问题。首先，Ivy 在这祝大家母亲节快乐。我的视频第167集蓝色赏花那一集，由于视频太长，只给大家欣赏了植料养的。今天欣赏的是水培那一部分。这是水培的工程，我的第一颗水培兰花。这一颗也属于是元老级的水培工程了，也是最早水培的兰花之一。水培的时间超过8年了。我很喜欢它的花，看上去就像油画一般，色彩很丰富，很柔和的颜色。它的叶和根也长得很美，看上去植株都很健康。我把它当艺术品来欣赏，觉得它很美。不知道你有没有同感呢？这一颗是在我的视频第110集中端花梗的那一颗。去年它开出的是中端花梗，传说中中端花梗就像中了魔咒一样，开完花就会死掉。很幸运，它还在，而且还是双花剑，所以不要相信中端花梗的魔咒，用心的呵护，它会用美丽的花来报答你的。这花的唇瓣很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它的这个位置并不是白色的，是淡淡的桃红色。它这一次双花剑是长在正常的位置，并不是从中端长出。去年从中端长出，开花之后叶子软塌塌的，后来有花友分享，并不是因为它中端或者是水培的原因，植料养的也一样。这颗绿精灵我很喜欢，苹果绿色配上黄和白双色的舌头，很清新。它是我在我的视频第52集纽约植物园兰花展后买的。花谢了之后，我把它砍头繁殖，1分为2，然后又2合为1，把2颗养在同一个瓶子里面水培。这一颗阳光跟它很相似，但是看上去给人的感觉就是比较明亮鲜艳。花瓣的颜色看上去比较偏黄一点，而绿精灵是比较绿。花的舌瓣是淡淡的橘色，花中心还有紫色的斑点，配起来很好看。接下来的这一颗蔷薇粉晶石，就是在我的视频第87集砍头繁殖的上面的那部分。它的色彩就像彩虹一般，很丰富很美。它的花枝又长又直，配上七彩颜色的花，就像彩旗飘飘。花瓣晶莹闪亮，波浪形的皱褶花边，配上轻盈的质地，令整朵花看上去更加的飘逸仙气。这盆花并不是从植料转水培的，而是砍头繁殖养下来的，养出了这么多的根。现在开始回答一些花友的有关水培的问题。第一，蝴蝶兰到底能不能水培？大自然中，蝴蝶兰没有在水中生长的，所以有人就认为水培蝴蝶兰是不行的。其实生物无论是动物还是植物，它会随着环境的改变慢慢去适应，让自己存活下来。我的第一颗兰花是从2015年开始的，到现在一直都还在。事实胜于雄辩。兰花生长需要什么必要的条件呢？就是阳光、空气、
水分、营养。有了这些必须的元素，它就能存活下来。蝴蝶兰本来是寄生在树干上的，但是我们不一定要树皮来种植，我们也可以用水苔，或者是石头，或者是陶粒等等，这些也都不是它原生的环境，但是都能养好。同样的，水培也一样，只要让它慢慢的适应，它也可以存活下来。这当然需要时间和技术。水培技术的分享，在我的视频第54集里面有分享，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参考。第二个问题，这么多的兰花根，是不是用了很多的肥？答案是错的。水培兰花用肥越多，根越不好。肥最容易伤根，不用肥，用清水养的根是最漂亮的，不容易烂根。如果你很喜欢看根，喜欢看根的程度比看花更高兴的话，那么你一定要少用肥。第三，既然少用肥根那么好的话，养兰先养根，养好了根是不是就不用给肥了呢？答案也是错的，因为我们不光要看根，还要赏叶赏花。如果不给肥的话，它会越长越弱，叶子会越来越少，花也是零零碎碎的一两朵，那就没意思了。有的人说，我也没有给肥，它照样开花呀。没错，因为兰花的叶根它都会储存能量，还会继续的长叶开花。但是如果要长期水培的话，不给它肥料，它就慢慢的缺失营养，越长越弱。我们养兰花的人当然希望它越长越好，越长越壮，所以肥料是必不可缺的。第四个问题，想养出漂亮粗壮的根，是不是要把根长期的浸泡在水里？答案也是错的，刚好相反，要养出漂亮的根，一定要偏干养。干养根，植物有求生的本能，如果水不够，它就要设法长多一点根来吸收水分。如果把根一直泡在水里，它不用干活，都有吃有喝的，那它就有惰性，不长根了。而且根一直泡在水里还容易烂。蝴蝶兰的根干湿循环是最好的，所以当水培蝴蝶兰有烂根的时候，更加要多晾根，尤其是只有寥寥无几的几条根，那就更要偏干养。比如正常的干根1天，可以拉长到干1天半或者是2天再泡水。这个要视乎你的环境和植株的状况，不能太干。在这期间可以给它喷一下水，不要让它变成好像菜干一样。如果干到好像菜干一样，那就变成一种伤害了。另一种做法就是给的水位低一点，当然上面的那部分也不能长期的缺水，可以多给它喷水，或者是每周有1天把水加满，让上面那部分的根也可以泡到水。第5个问题，水培蝴蝶兰会不会长绿藻？答案是肯定的。如果你有用海藻水或者是肥料的话，尤其是有光照的条件下，绿藻长得很快。要避免它长绿藻，最好就是遮光，就是用一个外套盆把瓶子的光挡住，或者是用铝箔纸把玻璃瓶包上一层，那么它就不透光，就不容易长绿藻了。第6个问题，水培蝴蝶兰要用什么样的肥？我建议是用兰花专用肥，
最好是写明不含尿素的兰花专用肥。尿素容易伤根，所以有条件的话就买不含尿素的兰花专用肥。问题7，高磷钾肥催花的时候才使用。不对的，因为高磷钾的肥除了催花的作用，它会让根长得更粗壮，让叶长得更厚实，加强兰花的抗病和抗寒的能力。所以当花谢之后看到它开根展叶的时候，我会用1到2次的磷钾肥，然后到下一次催花再使用。问题8，自己做的水果酵素或者是自己做的其他有机肥料可以用于水培蝴蝶兰吗？答案是不肯定，但是我不推荐。因为自己做的，无论是它的营养比例、它的浓度，还有它的菌的种类，或者是细菌，好的细菌、坏的细菌，你都很难去控制，所以效果就很难猜想了。问题9，水培蝴蝶兰没有植料，光是化学肥料和水，这样子会不会有所欠缺呢？答案是会的。我刚开始水培蝴蝶兰的那几年，效果并不是太好。毕竟化学肥料都是以氮、磷、钾为主要元素的不全面的肥料，缺少了有机的营养元素。第10个问题，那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水培蝴蝶兰对有机营养的缺失这个问题呢？答案是有的，我是用海藻水。现在买的海藻水很多都加有 Cal 的成分，就是羽衣橄榄。它含有多种的蛋白质、氨基酸、微量元素和酶。它还有能够刺激植物生长的激素。它对环境很友好，现在很多农产品都在使用它。果树、蔬菜、花卉很多都在使用，我用它来水培兰花，效果也非常好。我这一棵是2017年的时候开始水培的，看它的根长得又多又壮，它的叶长得厚实，很挺拔。它这一次长了11朵花，花的直径10.5厘米，很大，很美，很壮观。第11个问题，海藻水那么好，是不是就可以取代兰花肥呢？答案是 No， 不可以。它只是营养的补充剂，就像吃补品一样，不能代替肥料。好像我们人一样，吃维他命营养补品都不能代替我们正常的吃饭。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谢谢收看。